哎，等下啦，安尼就要走哦，无意思啦。啊无，你阁有啥物代志是？嘛无啥物啦，我甲伊哦是老朋友啊啦，想要了解讲伊最近好无？恁是毋是应该讲伊住伫啥物所在？有机会哦，我想要来甲拜访一下。我无想要骗你，阮阿爸伊即摆有一个真稳定的工课，而且伊的生活嘛真正常。你甲伊过去虽然是朋友，啊，毋过我还是希望你莫去搅了伊。就是讲安尼，我就查袂出来啊。问下吼，你有看一查甫囝甲一查某囝走对遮去无？无啦，这边看有人来吃。天啊，你跟他走完呢？咱出来。好。我是安怎啊？系啊啦，咱有锁着啦。锁起来，你要安怎？这是什么所在？敢若愈来愈寒呢？这敢若是冰库呢？冰库，我等下袂当出去，你会扣寒死啊！你有心啦，哦，免惊，我来弄门弄看卖，看外口有人甲咱开无？喂，外口有人无？敢开门啦喂！外口有人无喂？小啊，我拄有代志要找你。什么代志？请你拨一个时间，到我来律师事务所，咱来办理合调离婚的代志。办离婚？婚姻是人生的大事，哪有人讲离婚就离婚啦？可再讲，我从来就无讲我要离婚啊。告诉讲，我若放弃一切，把所有的财产拢给恁，我无遗憾财产，我珍惜的是咱翁仔某中间的感情。感情，感情对咱两个来讲，到底有啥物意义？对你来讲，可能是无意义，啊，不过对我来讲，这是我七世人中我上珍惜的。自从咱结婚了后，我常常你对我真正是无感情的存在。啊，不过这几年以来，我对你的付出，我是全心全意，你敢会当抱你是？所以，翁仔某这么济，咱到共了暝皮，咱困共顶啉茶，敢有你对我真正一点仔感情都拢无？搁再讲，你为了小鸡还要甲我离婚，我请问你，我敢有对不起伊？我无呢？我替伊请囝请到这么大汉，是伊欠我，伊欠我。你无理由为着伊来跟我离婚，敢毋是呢？变咯！你搁较早迄个有情有义的生命完全都无共款，你心肝变我足残忍的。无对，我承认我变，过去。就是因为我受过软正，我才唔敢坚持我家己的理想。不过今摆，我要坚持。你要坚持啥物？我要坚持到我所爱的，到底是我。对，我嘛赞成你的坚持，而且我
我卖成全你，你讲啥？你要成全啊？因为我要跟你同我坚持，我要坚持跟我所有人做伙，我绝对无可能离婚。世明，我若爱你，我哪有可能让你痛苦的对无？可是讲，你若真正是无小记啊袂用的，安尼我应该答应回离咱世界门，我已做细姨啊。无可能啊！我无可能互小琪啊受这款的委屈，我无可能互伊做细。你无要做细姨，敢讲你叫我做细姨，当然你会做事。是世明，你欺人太甚了！我已经放浪了到车天都苦快去。你竟然是安尼对待我，你到底是爱我做错？你才不爱，你才不爱伊啦！秀华，你若真心要成全我，你就答应我，答应甲我离婚啊！你唔通两头亲过，想要离婚，你慢慢来等。秀华，弟弟，系啊啦，咱爸机会做的组长吼，分到欠债的病呀啦。阿公，春生啊，我问你，我交代你的代志，即摆办得安怎？阿兄人呢？迄照照咱计划去做啦。啊，也毋过也毋知安怎吼，伊家己煞啉唔着杯啦。啊，即马昏迷不醒，送来伫病院啦。这个笨蛋！我交代一点仔代小可代志尔，伊就帮我密密麻麻，代志前面是变死药啦。即摆人呢啦？叫什么色啊？叶司令，甲开会，随送因看去。好。小琪啊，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啊？我离开恁兜的时阵，伊人还好好的啊。是啊，啊，就甲我讲明良甲庆兰的代志，啊，讲无几句，啊，就分去啊。啊，又食啥物物件？无啊，敢若啉茶尔。奇怪，照我初步的诊断，伊应该是食了啥物物件，才会昏去。无要紧啊，等化验报告若出来，就知影原因啦。嘿，阿姨也无意思咧，叫我去困，啊，我未困，甲伊就先困。哎呦啊！阿姨，你精神哦？好个再精神啊！点到啊？啊，我哪伫遮？你一只阿姨啊，你偏斗阵的，你叫我去困，啊，我未困，啊你就困，啊要困就斗阵困，无意思。小琪啊，我哪伫遮？啊，你着昏倒，我紧甲你送来病院啊。奇怪，本来应该是你才对。昏去应该是我。无啦，我意思是讲吼，我去你遐吼啉一杯茶了，啊，我就昏去啊。发生啥物代志哦？我拢唔知影啦。我头做戆个啦，我要困一下啦，我要紧困一下。好啦，无你好好休困吼。啊人啉酒咧酒醉，啊啉茶也咧酒醉，伤含咧。愈来愈寒。我一定想办法带你出去。你会啥互我看？你是要安怎？我不要紧啦，拢是我爱你，拢是我找你来这强锁掉。你莫安尼讲。可是讲，咱人真是注定要死伫咧这边口的，想无，我嘛还阁死伫咧你的边啊。好，当时啊，恁就是秘伫遮，我咧找生找死，就是咧找无恁。是，还够贵的。恁还为着要闪避我，早就要秘进来啦。恁安怎就是袂甲讲哦？结果是我来救恁的。李司令，
资料先吼，叫一寡检验的资料，你来帮我找好无？好啊。真歹势哦，我平时是就讲，我这个代志也袂办的，啊无我另外再来找啦，吼，多谢你哦。李司令，廖先生的检验报告出来未？出来啊啦，是无啥物特别的，啊拢最正常的啦。这哪有可能？对啊，拄则护理有来啊吼，啊伊讲吼叫我去找资料啦，啊毋过毋知后来是安怎，佫不爱找啊。李司令，你要甲廖先生抽一解会，重新做检查，然后随甲报告。好。你囝面容向啥个病啊？歹势啦，我来抽一摆会哦，吼。啊？嘿，咱过来抽会啊。你要我抽血啊？啊，我同你并起来讲一直抽，哦，你这护士小姐哦，敢若去死死过咧，这个抽啊大讲我来抽倒的我啊。小姐啊，阿姨啊，抽血我哪无啊？我嘛要抽啊。你唔免啦，阿姨也是破病呀。阿姨啊，破病哦。啊，会死袂？袂死啦。袂死哦，拍算哦。毋是无拍算嘿。你是你，你来到啥工？一定有因后生甲一个查某囝抢上来，紧较紧的行。林良，林良，一定有后生，捌一个查某囡仔，啊，毋过竟然。李司令，安静，等下吼，先撮较完。林良，我要紧无？无要紧啦，气管吼去伤着，就无性命危险。啊，是安尼来安尼啦？是安怎哪会安尼？我著种两箍镜头呀！我来无钱，我走去冰库内底煞袂滴出来。啊，若不是我救了早吼，早就无命啊！多谢你哦，真多谢。袂啦，啊是讲来遮拄啊好啊。听讲哦，伊是医长的囝，啊这查某囝因老爸阿喜啊，恁着拢捌的吼。啊伊若无歹人，这位先生，你找阿姨也是要创啥？啊我当吼，甲伊算老兄弟啊啦，啊毋过足久拢无联络啊啦。竟然啊，竟然，阿喜啊，拄则咧讲你啊，你着来啊啦。阿姨啊，你也伫遮啦？啊，但你这问话嘛问啊足奇怪，我哪会伫遮？我是恁查某囝的救命恩情人呢。一定啊，啊，能安怎？有身体要紧无？刚才这位先生吼，紧甲送来，若无就危险。有听的无？加早我送来咧早啦，啊若无吼，早就17两翘翘啦。功劳拢嘛我的。安怎？安尼有值得互你请一趟无？老兄弟啊，足久无见面啊，来啉两杯啊。也毋过，毋过啥啦？啊，才有医生咧甲照顾咧，袂死啦。安啦，行，行啦。明了，你有听到阿母咧叫你无？明了。淑琪啊，莫甲因吵啦。我有代志要甲你讲，咱出来坐。啊，毋过明了伊。无要紧啦，互两个休困吼，小等下就精神啊。我是要甲你讲吼，关系到阿喜啊昏倒的代志。况且这阿喜也是真害，一点仔拢袂交代，一点点仔小可代志，饭啊哩哩落啦，家己竟然都死去。若是叫恁高长知影吼，看是要安怎才好。哥，啊那安尼过来咱是要安怎？这阿喜啊，是咱一个基地，咱绝对袂免放弃的。再你讲，讲人人到啦，今物为遐来啊？两米哦，敢问我清楚，我到底是安怎？看来另外一个，我说过遮久啊，见面来对无？一定有人啊，俊生啊，啊，你拢伫遮哦？这位是？我是，我到迄个阿喜爷换贴的啦，我叫做罗义啦，啊人拢叫我阿义啊。哎，院长夫人哦，啊后盖哦，则望你甲照顾啦吼。我阁有代志要甲阿喜爷参详，是毋是会用麻烦你去明白呢？这
好啦，啊无哦，你慢慢讲啦，啊我来遐边等你吼。一定有的啦。你哦，一点点仔代志，竟然办啊这尔闹去。那你家己讲啊，像你安尼生，后摆我是要安怎相信你？一定有人啦，我嘛有照你交代的代志去做啊，我都唔知影怎样呢，奇怪，我若去啉唔着杯咧。代志若办无成功，就是表示讲你里面有问题啦，搁在咧强辩。那你讲，你安尼代志办无好势，我是毋是应该爱甲你处罚啊？真心啊，你讲，咱应该安怎甲处理啊？阿哥，这照你讲哦，是爱家石头路，互伊等去食家己啦。要是讲哦，咱就对人讲伊是欠人老爸啦。啊，这个一头一改，咱就是敢小小的处罚就好啊。伊即马是建委组的组长，咱就暂时甲伊降来做建委啊。啊，建委啊，无咯，我建委组的组长做无几工，就要降级吧。只要我交代你的代志，你拢会甲我办较好势啊好势。莫讲是组长啦，咱后摆庆兰若是叫阮做先，甲这支病医，也毋敢若你的同款。对，你讲得有理吼。啦，你要交代代志哦，我会甲你办较好势好势啦。代志咱慢慢继续进行。是讲我甲你交代，你是毋通搁我出任何差错。你若无，你真正包法款款，等去装甲食。我知影，我知影。我问你，你家病医是毋是属于送你啊？对啊，啊，搁添够啊啦。啊对啦，听讲迄平良甲庆兰哦，嘛拢送来病院呢。你怎么讲啥？庆兰是发生什么代志哦？听讲去用关伫迄冷冻库内底啦，啊，就去拄只我迄朋友阿姨啊，伊来救来啊。照你安尼讲，小琪啊，毋着拢知影这代志啊？对啊，小琪拄啊吼，甲院长做伙啦。一定有哩啦，啊无若无代志哦，我先失陪啦吼。庆兰，你精神了？明良，咱哪会伫遮？咱是去用救回来。庆兰，真歹势，差一仔害着你。若毋是因为你甲我涂抹伫我的身躯，我早就无性命。明良，多谢你甲我照顾。庆兰，你有要紧无？我要紧啊！明良，你到底是创啥啦？咱害庆兰叫关边去啦。万一庆兰有啥物意外，你何才来负责哟？我承认，这是我疏忽啦。庆兰，我看吼，我叫阮阿哥甲你换一间套房，互你甲一人住啦。安尼你就当好好静养，我保证绝对无人会甲你搅扰啦。唔免啦，我伫遮就足好呀。对啦，俊生，我希望我甲明良的代志，你莫甲阮阿母讲，我惊伊会烦恼。而且我即马嘛袂当过去甲看，麻烦你替我走一撮好无？你阿母遐无代志啦。我是烦恼迄个珍珠粉啊，阮阿母讲要甲伊参详，阮阿母人遐尼故意，迄个珍珠粉遐尼赤，我惊阮阿母会食亏啊。好啦，啊，既然是你的交代，我即马就来哈。明了，我甲你讲哦，庆兰伊即摆好好静养，你千万通甲伊讲话，好休困哈。那是安怎啦？去加落面枪，啊，袂输讲兄弟啊，做无受欢迎共款啦。无啦，哪有啦？我毋是迄个无经过洗面的人，对无？无欢迎你讲一句，我来走就是啊嘛。是讲吼，人伫咧社会上咧讲徛起啦，一个义上介重要啦，对无？当初伫咧内里啊，我是安怎咧甲伊照顾的？嘘，较细声咧啦，是啥物所在？我代志叫有听到吼，要向笑咧。我知影啦，啊，你即摆袂歹过啊啦，哈，好，身份无共啊。大病院的警卫组组长哦。无啦，即摆降落来做警卫啊啦。啊嘛总比我即个拄啊出角的有路无厝的搁较好啦。啊，你毋通袂认的，
当初伫咧内底时阵，你嘛讲过，以后啥物人若有出头的日子哦，爱互相相牵绳、相照顾。啊，即摆你有遮尔大的靠山，啊，竟然甲这兄弟咧放掂掂、放活活。无啊，阿姨啊，啊无你是爱我安怎做？讲无讲，我感觉这种大病院哦，做有机会啊，有别通创了。假使你老带人讲哦，当初伫咧内底我安怎照顾你哦，介绍我入去。哎呀，拜托，我自身就难保啊咧。迄议长夫人啊，交代我的代志哦，办无好势，即摆甲我讲落做收尾啊咧。但是啥物代志你共办无好啦？